来，天气这么热，喝汤不只是有补的，还有另外的功效，那就是祛湿。像这种天气就应该来一碗五子毛桃龙骨汤。我们每天都在空调房里面，外面的天气又特别的闷热，冷热交替之下，湿气很容易就跑进咱们的体内。这时候就应该来一盅五子毛桃龙骨汤，里面有五子毛桃、龙骨、红枣、桂圆、枸杞、党参、玉竹，都是祛湿很滋补的好材料。炖出来的汤色泽非常浓郁，入口是甜甜的，喝完之后口里还有回甘的味道，这个才是真正的五子毛桃味。如果有想喝汤的朋友，就来樊林茶点，我们店有空调，吹着空调，喝着靓汤真爽。